内行故事低调说，今天介绍一部一匹活马瞬间被切成12块，美女看到脸都变了的电影《入侵脑细胞》。话说著名心理学家宝儿姐创造了一种新的心理治疗方案，那就是通过特殊设备进入患者的梦境中，在他们的内心深处找到病根，从而治疗心理疾病。而男主西装哥是一名警察，最近他的辖区发生了一起连环杀人案，死者都为白皮肤金色头发的年轻女性，而死亡方式都是先被溺死，然后被人用消毒药水制作成洋娃娃的形状。随着死者越来越多，西装哥的破案压力也是越来越大。好在经过一番周密的调查，案件终于有了线索。西装哥将目标锁定在一个年轻保安分裂哥身上。分裂哥本身就患有精神分裂症，而且他的特殊癖好就是喜欢白皮肤金发的妹子，甚至养条狗都要患了白化病的白化狗。这天分裂哥又找到了一个目标，他用自己的狗狗为诱饵，轻易的就将一名年轻女孩抓走，继续自己的恐怖改造。不过这次西装哥抓住了分裂哥的蛛丝马迹，他直接带队抓捕分裂哥，而且在分裂哥的家中，他还搜到大量消毒药水和被改造成各种形状的洋娃娃，以及淹死其他女孩的录像。通过这些证据，基本上就可以给分裂哥定罪了。但是由于分裂哥精神分裂，你根本问不出分裂哥将抓走的女孩藏到哪里去了。无可奈何之下，只好找到宝儿姐，希望宝儿姐能够进入他的梦中，寻找被抓走女孩的线索。宝儿姐为了救人，最终也答应进入分裂哥的梦境中寻找线索。但是由于分裂哥精神狂暴，为了避免宝儿姐迷失在分裂哥的梦境中，医生给宝儿姐手上安装了一个芯片，只要宝儿姐一按芯片，就会快速脱离梦境。最后宝儿姐就进入了分裂哥的梦境，她穿越一片湖泊来到了一个小河边，在那里她看到年幼时候的分裂哥正在被人抱着溺入水中，在这里我们就叫他小芬。小芬痛苦挣扎，但还是无能为力。然后镜头一转，宝儿姐来到一座建筑物内，在这里她看到了小芬，但是小芬十分畏惧突然出现的陌生人宝儿姐，见到宝儿姐就跑，宝儿姐也就跟着小芬来到一个住着一匹马的房间。宝儿姐刚想跟小芬扯扯关于马的知识，套套近乎，就看见小芬紧张的跑过来，一把推开了宝儿姐。在宝儿姐倒地后，十几把透明的刀子落了下来，直接将马切成了12份，吓得宝儿姐一身冷汗。因为在小芬的梦境中死亡，她的灵魂就会永远迷失。感觉到小芬善意的宝儿姐继续追着小芬跑了过去。路过一个房间时，看到了所有被杀害的女孩都被制作成了人形玩偶，在音乐下翩翩起舞，而她则被送到了已经化身恶魔的分裂哥面前，吓得宝儿姐瞬间按下芯片返回现实。宝儿姐从未见过如此邪恶的梦境化身，打死也不同意再进入分裂哥的梦境。西装哥为了救人，再次找到宝儿姐求助，他的真诚打动了善良的宝儿姐。宝儿姐决定再尝试一次，这一次宝儿姐找来了分裂哥的狗狗，希望通过狗狗跟分裂哥拉近关系。到了梦境中，宝儿姐在狗狗的带领下再次来到了小芬这里，这次小芬没有拒绝宝儿姐，两人交流得十分愉快。可是宝儿姐不小心打碎了小芬家里的一个盘子，结果小芬的父亲直接冲进来，按住小芬就是一顿暴打，甚至拿电熨斗烫自己的孩子。宝儿姐此时才意识到，就是因为童年的悲惨遭遇，才造就了杀人魔分裂哥。镜头一转，宝儿姐见到了成年后的分裂哥，此时分裂哥正在处理一具尸体。宝儿姐试图跟分裂哥交流，套出女孩的藏身地，可是此时的分裂哥已经在向恶魔转化，他直接偷袭宝儿姐，阻止了宝儿姐按下芯片，并且给宝儿姐戴上一个项圈，这样宝儿姐就会对他言听计从，永远迷失在他的精神世界中。现实中，西装哥得知宝儿姐因为自己的坚持迷失在梦境中，义不容辞的决定去梦境中救下宝儿姐。但是此时的宝儿姐已经被恶魔分裂哥控制，他试图魅惑西装哥，在宝儿姐的魅惑下，西装哥一时不察被恶魔分裂哥抓住，遭受了残忍虐待。幸亏西装哥对宝儿姐说起了他的伤心往事，这才唤醒了宝儿姐。宝儿姐偷袭了恶魔分裂哥，并且带着西装哥找到了小芬，而西装哥则是通过梦境中水仙的花纹找到了被绑架女孩的藏身地。回到现实，西装哥立马带人在女孩快要淹死前救出了女孩，而此时的宝儿姐想到的却是拯救可爱善良的小芬，于是她不顾危险再次开启机器，然后让小芬来到自己的梦境中。梦境中的宝儿姐像极了圣母女神，她说自己是来带小芬脱离苦海的，小芬却告诉宝儿姐自己跟恶魔分裂哥是一体的，要解除她的痛苦就要杀死她。就在这时，恶魔分裂哥也来到了宝儿姐的梦中，但是此时却是宝儿姐的主场了。宝儿姐化身战神，用弩箭射穿了分裂哥的脚腕手腕，然后掏出大宝剑杀死了分裂哥，而小芬此时的胸口也出现了同样的伤口。电影的最后，宝儿姐将小芬浸在水中，成功的帮助小芬脱离了痛苦。自此，全剧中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一个人的童年经历对他的性格影响十分巨大，请善待身边的每一个孩子，不要让悲剧再次上演。好了，今天的电影就说到这里，喜欢我就关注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